纳维莱特，听说你喜欢品水，我给你带来了各地的水，你尝尝。冷冽甘甜，想必是璃月的泉水吧。有微微酒香，是巴巴托斯的果酒湖水吧。干净又卫生，是须弥的河水吧。这水有毒。糟了，我把道奇的污水混在里面了。你看着我干什么？大审判长遇刺，封锁现场。